原文：道恒无名，侯王若守之，万物将自化，化而欲作。吾将填之以无名之沃，填之以名之沃。夫将不入，不入以勤，天地将自正。白话：君王若持守无为的王道，万物自然归化；若是复生欲念，则充实以道德，道德则有廉耻，廉耻而怀道德，天下就太平了。若君王能守住无为的王道，万物自然会各得其所，归于和谐。但若心中欲念再起，便应以道德来充实自身。有了道德，便会知廉耻，心怀廉耻，才能守住道德。如此一来，天下自能恢复太平。本篇引自夏初王道之语：道恒无名，沃为小而天下弗敢臣。侯王若能守之，万物将自宾。这段话的意思是说，真正的王道不拘泥于形式名相，若侯王能持守王道，万物自然归附，即便朝会在简陋的木杖之中，天下诸侯仍不敢轻慢。懂得王道的侯王，即使坐朝在简单的木杖之中，也贵重；若不懂，即便居于金碧辉煌的宫殿，也必遭轻贱。然而，这篇文章的作者已不再真正理解沃的本意。沃原是指临时搭建的朝会之所，但到了后世，却被误解为道德之法。由此推断，这段文字应出于夏朝的后期。夏朝后期的君王早已习惯在宫殿中举行朝会，忘却了沃的原意。重点不在沃，而在不执着名相的王道。这正是文明老化的征兆，传承不免失真，心意逐渐远离本源，这也是不尚贤的后果。回望夏朝初创之时，那时世界平均海拔比今日高出数百公尺，每到春夏，青藏高原的西海融冰奔涌，洪流滚滚，治水便成为侯王最重要的使命。当时的朝会不在宫殿，而在水边的木杖之中。那座临时的沃，正是共主与诸侯议事的地方。因此，道恒无名，沃为小而天下弗敢臣，说的正是王道不执着于名相，不因朝会于木杖而卑微。治水就是夏朝早期朝政的重点。到了中期，思想进一步演化，沃散则为器，圣人用则为官长，夫大治无歌，亦谓物尽其用，人尽其才，不分族群，用沃形象地描绘天下之王分派调遣诸侯的情状。政治的重心转向同化与融合。再至晚期，夏人曰：化而欲作，吾将填之以无名之沃。亦即当人起私欲诸侯纷争时，便以道德之法充实、涵养之，这是王道衰退之后的修补与维持。夏朝在建国之初，仍奉行亲中选贤之制，这种制度的优点是比较贤，但缺点是不够亲。贤者虽得其位，却难得其心，所以难免有忽略、遗忘、留一手的情况。是否能得恒无名的王道真传，还得靠继承人自己的悟性。数百年之后，王道之学逐渐变样，古书虽在，却读不真懂；典章虽存，
却无人能觉悟其真意。于是夏后朝改行父传子的制度，欲凭借大禹血脉延续夏朝的天下治理。而后的商朝反而转向内修，勤于修行，渴望悟道，试图在精神上回归那失落的王道本心。此篇文章虽极力提倡道德与廉耻的思想，但仅凭道德训诫就能让万物自化、天地自正吗？显然，理论逻辑都不够完善。不过，夏朝晚期的德政依然可贵，因为真正去实行了，所以民风淳朴，天下太平。然而，当文明意识逐渐老化，再遭逢天灾降临，人们所能做的只剩修补与救援。后来在《道德经》中出现了这句话：道常无为，而无不为，侯王若能守之，万物将自化。这其实是汉儒的篡改之语，连夏朝晚期都无法真正实践的王道，难道到了文明腐败的时代就能空谈而成吗？所谓无为而无不为，应该就出自这里。若有人以为不干预就能无不为，以为只要顺其自然就万事自成，那就真成了笑话。这样的空谈，正如周天子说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听起来气势恢宏，实则也是笑话。那么夏朝在晚期时是否曾尝试恢复早期王道的精神呢？答案是肯定的。例如这些语句：从事而道者，同于道；德者，同于德；失者，同于失。圣人之不病，以其病病，是以不病。物壮即老，谓之不道，不道早已。为无为，事无事，谓无畏。大上，下之有之，其次，亲遇之。这些文字显示出夏人的不懈努力，也正因如此，夏朝才能延续800余年的长治久安天下大同。夏朝的时代可说是华夏文明的壮年期，到了晚期，只能说逐渐老化，但尚未腐化。腐化是生物死亡后的自然现象，而夏朝的晚期，文明意识仍然健康，只是逐渐老化。真正的腐化始于周朝，当儒家成为正统，汉武帝独尊儒术之时，文明意识正式踏入了腐败的阶段。到了科举时代，则正式进入腐烂阶段；再至八股取士，则正式迈入腐熟阶段。直至完全腐熟，文明意识才会迎来重生。黄老学说早有警示：为者败之，执者失之。凡事若执着于民乡定事，终将失败。而解方正是慎终若始，能以初始之心贯彻于中，则无败；又能抚万物之自然，而弗敢为，道能取法自然顺应自然，则无失。这句话放在今日尤为深刻，因为对现代社会而言，最可怕的已不再是腐化，而是毒化。腐化仍是自然的结束，而毒化却是自取灭亡。人类文明的毒化或许并非全然源于自身，早在英国工业革命之前，人们就已发现神秘的麦田圈，在当时被称为魔鬼的收割者。换言之，地球文明的毒化
也许与外星文明的实验有关。地球的生态本就与其他世界不同，这是一个极端而奇特的生态系统，因为月球的存在，使地球生物逐渐演化为两性的常态。这样的演化方向，或许正是实验的结果。然而，无论外在如何，人类依然可以在自知中找到出路。古语有云：“知人者智也，自知者明也。”地球人或许难以知悉外星人，但仍可明白自己。胜人者有力也，自胜者强也。我们或许无法力胜外星文明，却仍能自我精进，发挥所长。例如，觉悟真相就是地球人的特长。知足者富也，强行者有志也。地球人或许难以超越外星人，但只要有志向，极端生态的文明发展速度远快于其他。不失其所者久也，死而不忘者寿也。地球人或许无法主宰命运，却能以智慧与觉悟留下永恒的印记。在这样的极端生态中，觉悟真相反而更为容易，因为宇宙有为演化至今，世界万物都已经太真实了，身在其中的人反倒难以察觉，这一切的真实其实是不恒的幻象。如今的宇宙正在走向地狱化，这是自作自受，是有为演化过度的结果，而不是谁在惩罚。就像一个优氧化严重的湖泊，身在史诗级的环境中，生存就是煎熬，活着就像受罪。对主观意识而言，情况远不止如此。这就像进入一款极度复杂的虚拟现实游戏，为了营造真实的体验，系统必须同时运算无数细节，于是电脑开始吃力，运行缓慢，玩家在关键时刻常常出现严重的延迟与卡顿，反应不及，败北挫折，直到烟消云散才回归正常。那么，这样的游戏还有继续进行的必要吗？而无为正是这一切的解药。佛陀在《金刚经》中提倡不住相布施，就宛如化身为净化贝加尔湖的微生物，以宗教力量劝世人修行，来恢复宇宙世界的清明。而黄老之学则是透过无为的王道治理天下，以创造清净太平的大同世界，治理当下宇宙这个污浊的湖泊。前者能够影响深远，后者足以影响广大，两者殊途同归，皆是对有为太甚的无为化。结合两者长处，可透过治理本宇宙而降服天人之心，让本宇宙天人变成净化天人界的源头。